翻开今日媒体读者投书版，这样大辣辣建议使用剧毒农药巴拉易来防治登革热，就怕假讯息流窜。卫福部长亲上国线三度痛批恶劣，并点名疾管署要求提告。有人放出一个这种应该是说非常恶劣的讯息了哈，非常的恶劣了哈，这种是剧毒的药，它不但只是放一个假消息，有时候是说一下蛊惑民心或让大家骗一下。他这叫害人死的。我刚刚也请我们机关所要召开记者会，那也请法律相关的哈，对于这样的一个平台的消息的来源，我们要提告。那是会死人的了哈，这种才很恶劣，用这种疫情的担忧，然后散发这种害人的消息哈，会让陈时中这么生气，还因为投书人打着台大生科所头衔，内文使用真假难辨的，根据科学研究说，只要隔三 CC 巴拉易就可以降低登革热死亡率。这篇文章青绿媒体网站已经下架，但库存页面仍然可以看到全文。机关署也携命召开记者会，并且对投书人进行举发。它很毒，那毒到什么地步呢？一般成年人大概10到15 CC 就可能会死掉。事实上，我看到那个。这个读者投诉，我也是让，真的是很震惊啊！我们也是认为说，这个让大家看起来就是觉得好像，大家会有相信啦，这是为什么我们会开这个记者会的原因。25号800多字的投书，3天后，该媒体在同版面刊登疾管署不到200字的回文，批评这种嘲讽言辞以及错误讯息实属不宜。但其实立法院5月才修法，为了各组疫情谣言罚锾从50万提高到300万，不过疾管署却坚持依据涉违法举发，罚金最高3万块，对刊登讯息平台则没有任何罚则，就不知道是不是看到绿色就转弯，想轻轻放下。记者林佳慧、王志文、SNG 小。台北采访报道。